照调查，几多上60歲嘅大哥大姐，就算退休嘅，還係想要學新嘅東西，佢有自我突破嘅熱情。發揚同學會80世紀3種挑戰，向下討論選出一個項目，大家使忙勇敢完成。準備了，推能向下展開一場去派對追夢里程。我今年啊76歲了，我興趣當多，像泡茶啦，做小箱子啦，冇看我將近80歲了，只要有新鮮的東西，我全部都有興趣。我今年76歲，啊，李立全2個同學，我畢業都做木工啦。55歲退休，啊都冇做咧，遊山玩水啊，去田馬慢咧去安尼啦，兩晚都退休都做公車玩耍。今年已經80了，平常就騎腳踏車。本來我就住在這裡，退休以後有時候去找朋友聊聊天的，泡泡茶。3個都是鄰居啊，從小就一起玩，一起長大。今日來到台中沙港，泰國呢伊能推愛有睇沙港古廠哦，聽講佢80年嘅嘅古廠呢，有好首長推也上面泰國其中13年有關，還到呢也上面泰國聽講伊能對小學嘅時節都認識的哦，還係好靈沙，都見大家愛80歲嘅，還係交情鬼好，俺鬼想愛啲，伊能有乜個故事要同俺分享。我們泡那個客家松柑茶，係啦。不是了。嗨，安坐，你泰國未？你好，安逸哦。請坐。你哋泡茶哦？係啊。啊，你泰國有兩位係五個同學係咪？兩同學，兩個學長。像這樣。然後長泰國，逢泰國。哦，咁所以呢，按些就認識的呢。細語嘅中話。就跟他。係啊，都讀書哈。哈。這樣離開大學就在外面各奔東西嘅係咪？對。哦，啊退休嘅，大概有多少啦？中華嗰種泡茶。哦，明日泡茶呢？啊，你閒時嘅時節，感情就動好哈。啊，嗰種中華料，啊唔會嚴格就叫。唔會嚴格啊？唔會啊？唔會啊。唔會，講唔會，學長講唔會咧。咁人家下嘅相片還有哈，閒時嘅時節啦。有。你看。有帶。小學嘅時節咯。你小學，你國民小學。你看頂唔睇耐哈？係啊。你那陣睇耐。圈，這有個圈。哦，圈哦。咁有嘅哈，有黃泰國哈。我看冇。看冇啊？唔記得睇耐。啦，兩種。幾十年了哈，還有哈，同學會。古時候沒有黃泰國沒？這個大家都老了啦，來都了解啦。哎，你冇馬村呢？15年了呢。沒啊。上面係睇沙港沙期嘅泰哥哥，自細就向下教。雖然太爺60歲到這條路也係讀書來出外種。不過，等到擁有子女嘅，又溜溜咻咻轉到家鄉。20年前還遇到沙港嘅大災難。沙港啊，最嚴重的災區啊，那個房子全倒半倒啊，將近2000家。那個房子。你那路行哦？我家就半倒，我家也半倒。地震的第2天，哦，大家都還在，哇，那時候。大家都很高興，會看看家裡有沒有損失，有沒有怎麼樣，啊人也是不是很平安，啊所以有什麼困難都互相幫忙，互相聯絡。
旧年嘅样时，沙港因为集群阵容，故所在前归离开。后代大家相互往帮，沙期未如恢复到归家。佢在日本式老式嘅谷仓睇幾百鐵桶當中，全無辦事結果。講到一隻嘅，其實沒有一道太過人呢做生意嘅嘢事嘅記憶。哦，要保持啲動好呢。啊，一件頭擺係做乜嘅用嘅？迄種啊，加一殼啊，吼，只噴過了量。哦。啊，做生意是總啊，唔使有量高。哦，係哦，不夠嘛嘅，一片就係用農行嘅蔬菜係咪？農行呢？哦。不卡學熟頭生啊，不叫你南北泡吼，做飼料，頭生食。太熱日本能飲係咪？生意飲較好，用啊，佢這個農行過了真用。哦，生意唔講用啊。哦，你唔講？我比較少見，但我是對阿公來哈吃零食的。啊，對阿公來有人當鋪吃的。就糖葫蘆也有啦，哦，小孩子最要吃。所以你就沒有在工作啦？沒有。我就詹大哥也在工作，你就顧着吃啊？有啊，小孩子也有啊，去跟那個大人去除草。哦，沒有啦哈。以前農業時代啊，這連小孩子都辛苦。係啊，對，還有嗰種頭都有講到，也個係農民的銀行，係咪？個地方，地方很強呢。這邊整個建築物啊，分成2個部。這邊的話就是碾米廠，這邊的話就是存放到真正的谷倉。所以這些都是80幾年前到現在。對，家下嘅地方對農民就真正當重要哈。嗰種年頭都有講到講，也算農民的銀行係咪？銀行係乜嘅意思啊？佢較量，係。佢所有講那個曬造嘅時候，總啊開了量，繳付農費，佢個較量啊，其實那塊算。剩的其實等於講係達不了，但是等於抗年好做幾快啦。為到愛屯老谷倉保留下來，離泰國對愛長春用嚟嘅樣式到建材，如輕量從頭擺樣嘅，含以內吸收老時嘅廚家硬貨屯嚟爬路粗一道，用泰國廠空來展示。我特別好，給你們介紹。好，你們知道這是什麼嗎？放衣服的櫃子。但是它有一個名稱，它叫名櫃。有錢人哈，這裡挖一個洞，專放錢。有人打開，它會響。你一打開，你打開試試看，對，慢慢的開，慢慢的，一直開。有些更響。它的文箔是很密啊，所以很難偷。對，因為沒有辦法讓它不響。對呀，對呀。除係老時嘅廚家硬貨，離泰國同時呢泰國廠嘅展示中心來展示以稍稍來嘅木雕、石雕一道，同時以咩係沙期發展協會嘅理事長，咩老神去發展新景點，向韓國島人去沙公標。全國最大面積的市集彩繪。你看我們那個都有介紹。綠野仙蹤沒有？你要拍啊，它有角度。你知道哦，你知道怎麼拍？這裡有箭頭，但是你多了解哦。來，你來這裡。要教我怎麼拍？你把這個拿着，一隻手摸着這個。對，我 OK。好。準備沒有？按腳哦。還有。大哥，我們一起遛狗。看我。我要看你。好，我快來哦。好，用力哦。好，來，1、2、3。雖然如70太郎寫嘢，我上面睇嗰個還係像年輕人一樣嘅，時下仲係相互約對方嘅空頭，甚至還會相互指點協商安樣嚟企一道，能會協來講。要都係其中一個場景，有頭都看到12個，係咪？按多嘅哦。這邊有一個。就是連屋子的，兩個路線。對。
有这边也有。韩国拍照的。对，我跟你讲，我帮你们拍，一个这样，一个这样，哦。对，一个哈，这样摸。哦，巧慧，哎，很可爱哎。这样好吗？对哦，好了，很可爱。安尼规就是拿同樣上面泰國叫下相處感覺，伊呢唔像180歲嘅人呢，行喺體力啊、發力度過足個，還有我講我伊呢個氣氛吼，如果看起來都還蠻文靜的，吼，不過也個離泰國呢，伊對新嘅事情，過從後生人嘅事情，伊接觸到過泰，往泰國呢一路過後，那蠻耐去老了。上泰國呢，伊雖然係睇兩歲，唔過呢，伊過後運動哦，看伊體力非常好啊，過後佢叫他查。上面泰國個價格紅來204嘢，應該愛來送伊哋乜嘅，伊哋自家上就忙實上高嘅挑戰呢。上泰國過後去吃行茶，咁我就來本伊哋上面老人家來去吃行茶，飯到1禮拜好啦。還有過後83年伊呢，我想去挑戰去幫我冇呢。最尾33年平常時仲係過後泡茶打嘴鼓，如挑戰伊呢離開過關嘅生活，去接觸全新事物，去學煮咖啡，開音樂咖啡店好啦。我們來行路行路，上泰國好行路吼，白山，唔是假行啦。安呢？咩過後蠻耐去。啊，蠻耐去，我要搓茶，搓茶就。有人去哦，有人去啊！俺怎盖哦，没年轻人骑脚踏车环岛，或是走路，那个要耗费体力哈。感觉就是说骑脚踏车也可以啊，环岛也有兴趣了，那可以旅行嘛。还是考虑啦，考虑讲，你们80岁多了呀。哦，没办法啦，没有力气可以爬了啦。咖啡店好像不太兴趣。规矩啊，我建议啊，当日都泡茶的嘛。我想啊，我想讲吼，可以建个咖啡馆，然后学个拉花啦，那个唱新增的。我那好适合啦。哦，對咖啡有興趣係咪？唔要北嘅。啊，你愛冇啦？我都唔要北其實冇啦。唔怕啦，好啊，俺嘛唔要啊。咖啡店可以帮他们啦，我要专攻的话，我就不行了。轻松的我来做了，我比较懒惰啊。他有兴趣要做的话，我们也要支持啊，大家都是好朋友。離泰國又再講到無後難呢，要考慮到2033年的空間，最尾大家行起先愛開音樂咖啡店。是講開咖啡店沒有幾多東西愛學，像講專業技術、店面宣傳、服務嘅熱心同成本的規劃也到。始終唔是開店的2033年，會順勢玩什麼呢？辛苦呀，辛苦呀。幾多年呢？小心哦，小心。走。可以嚟講呢，嗬。講哦。係啊，你來過哈？還忙着來過。哦。這些是我朋友開的咖啡店。東江呢哦。東江哦。東江啊。真的可以在這邊開嗎？你呢？有啊，有了哈。音樂咖啡店。老板娘是老板娘哦，老板娘你好，老板娘你好，听说你好，好，谢谢，哎，我介紹一下，你好，這是王大哥，王大哥好，這是張大哥，張大哥好，我們3位，我們想開一家咖啡廳，先開1天，很辛苦哦，沒有關係，真的嗎？1天也是很辛苦，我們工作都分配好了。想借用你的場地，當然可以啊，非常歡迎。好阿莎莉哦，直接，你不怕我們把大家壞你的名聲嗎？不會。場地解決了，謝謝老闆娘。哎，但我很好奇你在忙什麼啊？這個的名字叫做蝶谷巴特，這個就是呢，幫我的咖啡店注入一點點
就是个人的特色。这些都是你贴的。对对对，这个杯子呢，平常是这样子的嘛，没有什么图案哈，那我们就把它加一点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可能在外面就找不到这种杯子喽，就是特别属于我们这边的杯子这样。那我们好像对，每周的，我们也来贴一个适合的。这个就是大家都可以做的嘛，这个做了就是你的特色喽，这天下唯一独一无二的杯子。把它移一下，因为有水的时候它会动来动去。那我们现在拿个纸巾，是用厨房纸巾就可以了。我们先把它压，让它的里面的水分出来，这样就完成了。一个特色杯子，就是一个特色的杯子出来了。这个我大概能没有见过，这个市面上买得到吗？这个呢是特别的专用的纸。贴在你要的东西上面，对，可以做到很漂亮。还是立体，这个还是立体的，对，很漂亮哎。对。那我们杯子是不是也可以这样用？对，可以。这个预热没有关系，对，因为你用的是杯子，跟这个没有关系。这个可以不可以？应当可以嘛哈，老板娘对不对？用买的可以嘛，总可以。给你买几张回来自己贴。不用啦，这个可以给大哥们回去试试看，贴在你自己的杯子上面。太好了，谢谢老板娘。只要注意一下，不要对，方式对就好了，都可以选啊。李泰国平常是过热心，过很团人听书，故所以顺顺利利用下班路日日过难题头嘅长题问题，而呢还去学唐秋冇谈过嘅岩雕艺术，来做出过等子那个 BB， 希望人还会留下一定慈美回忆。邱老师，我带3位大哥来拜师了。泰国亚米聚会邱老师，他是拉花冠军，很厉害哦。对。自头先生邱尚安係2018年世界麗花大賽台灣選拔賽嘅冠軍，2019年還喺日本抹茶麗花大賽得到亞軍，也擺喺各種拉花 PK 比賽打頭等呢嘢，也蠻咪係有名咖啡店嘅頭家。咖啡我喜歡喝啦，以前我常常都買一罐都自己開水沖下去，沖下去就一直喝就好了，喝超500cc 嘞。我对咖啡我是很少喝了，我家里也没有喝啊，所以我喝咖啡的话晚上都睡不着觉。我女儿哈，经常她是在泡咖啡，他们年轻人嘛都喝咖啡啊，我是喝茶，我对茶研究很深。茶的话是越绿，它的温度就不能太高，发酵重的。就要95度以上。道理可能是有点通的，就是温度啊，然后它泡的水量。你这样，你安不要会酸不浓哦。这个就是一般咖啡店常看到的浓缩咖啡，会从这个延伸出，比如说美式咖啡、加牛奶的拿铁咖啡，都是从这边变化出来的。这个浓缩咖啡，对，转变过来的。很香啊，真的。可以喝看看。浓香哦。对，它是很浓烈的一个味道。味道很不错。我们先大哥喝完了，你干杯了。咖啡更这个喝咖啡啊，看它的量，像这个浓缩咖啡，就是要干杯。就是你如果慢慢在那边品尝的话，倒不如喝一般的拿铁啦，或者其实像这个你细细的喝一口，反而会感觉比较苦。对，真的。然后你直接喝稍微大口一点，它就会有那种像茶那个熬day那种尾韵的就会出来。那个化的比较快，太浓，真的好喝。没喝过，我不曾喝过。你没有喝过哦？哦，那刚刚第一次喝，感觉对，不错啊，苦，很干。干。那有在喝茶的人会觉得可以接受吗？
可以哦，可以。这应该算对我就很浓的茶了。对，哦，对，对我就觉得有一点苦。等一下会再煮一个另外一种煮法，滤泡式的方式。备好了。对，像一般在泡的时候，我们会先注少少的水，先把咖啡粉弄湿。对，那它在这一个阶段，它叫做焖蒸。对，焖蒸的时候，它就是让热水接触到咖啡粉的时候，然后让它释放出它里面的东西，20秒左右，20秒左右。好，然后我们再接下来再煮。现茶，要是大大的现煮。现磨现煮。现煮。像你这样泡哪里划得来？哪里划得来？你觉得老师一杯要多少钱？一杯要多少钱？像这样一般在咖啡店里面大约是120到200块之间。这样是划不来啊！但你泡这么久，对啊，这是一个享受啊。我跟你讲啊，这个叫休闲。我们来仔细喝一下哦，看到时候我们开的咖啡店跟老师的差别啊，这个差呀，跟7-Eleven泡的一样。有没有一样？对啊。滤泡式的咖啡。这味道按手讯号差很多哈。那个是浓缩，刚刚的是浓缩，对，刚刚是浓缩。这个是滤泡式。我们以前在家里都是用都是那个即溶咖啡的，即溶咖啡，对啊，3合1的那种。都买那个，以前有那个美国的时候，我都写英语那个，很好喝。接下来就要让你们自己实际来冲看看哦。出作业。好，倒下放进去，对。感觉要做科学实验。这个锅。有记得要几度吗？记得一起。90。王大哥很急，马上要泡了。稍微注少量的水，少量，对。好，要转一转。刚刚吹王大哥枸杞吧哈。好，马上讲啊，做对了吗？然后下一步的看它这边有显示它的，还蛮想知道以后泡出了黑咖啡会用哪些明细，蛮有架势的哦。那就是一次让它注到大约200cc 左右。咖啡豆下去磨粉以后，倒下去还有那个袋子要冲，这个都不简单呢。一下子要学会就没有这么容易的。好，我们准备要到了，你们觉得谁的会最好？可以先喝看看自己煮的。一定你的，那么有自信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比较苦干，比较苦，又是苦，一定就是要苦。你要不唯一标准。那刚好有3个浓度，就是最浓，然后中间跟最淡。哦，你试试看，可以，你试试看，这个是我。谢谢。那跟你的果酸就很明显。哦，真的。真的耶，不一样人泡。这个呢，它其实水果调的特性就比较凸显出来。你说对，我的吗？你的水果调比较明显。你的是水果调明显。泡巧的速冲咖啡，稍等就来速打牛奶泡，含个奶化了。对状态个囤房态个热能量产业来讲，是头一摆见识到奶化技术，亦能作为到速囤木主爱协调的基本要求无呢。加热的温度差不多要几度？温度的话，大约是像这样子，快要摸不住，你们可以摸港杯边边。它就是一个会抗我们大约使用的奶泡的温度，大约是55度到65度之间。击打奶泡的时候，速度要稍微快一点，然后次数的话，大约是40次到50次。1秒？没有，整个过程中1秒40次，我应该也打不出来。对。你会看到它其实是一个，原来是这样。除了这个，对，它会是一个我们肉眼快要看不见的泡，但它其实是泡泡。对，我们刚刚牛奶装到这边而已嘛，对，所以它发起来，它这里都是泡泡。OK， 好，然后那你会看到有这样子对不对？一个是让它先跟下面的咖啡结合，好，结合完之后再靠近去做注入。
哦，这就是一个简单的爱心，待会可以试着做看看爱心。哇，看了感觉很漂亮哦。那它就是一个，一般你们在看到的拉花，它其实做出来会像这样子。那它其实表面是细致的，对，就是不要让它有太多的气泡。哦，所以蒸大奶泡一个重点就是让它看起来肉眼看不见泡泡，但它是有泡泡。是。对，假如3位大概可以做出这个就满分了。哦，所以今天的目那个爱标是做一个心是要这样子。爱心。跟洋葱那个那边那个差不多。刚刚看老师这样很快就弄完了。对啊，那等一下如果要自己做，你们觉得？一直摇头，觉得很难吗？不简单，不简单哦。有一点兴趣啊，它不简单啦。不过它拉花，它的技术是100%啦，没有话讲。啊，我们要学习的话，还要一段时间。这个我就是兴趣就来了，讲拉花哈，俺唔是跟两届一个学习的心态是怎么样，但是我是真的很认真，请到一位那个老师啊，那个是世界拉花比赛冠军的，那还得了？我们既然有这个兴趣去学拉花啊，我是特别注意、特别认真，拉出的心得，拉出一个心得来。就是指向好，开始第一个。把布拿起来，盖子轻轻的打开，放到白色的碗里面，倒咖啡杯，倒多少？倒这样子，这样子哦，对，太多了，一点点，把它搅拌均匀。哦，如果初学的话，对，先用搅拌，然后把它搅拌均匀。你们可以杯子可以放在桌上，哦，然后从中心点高高的注下去，高，越高越好的是。嘿，就是不要让它有白色泡泡，然后再慢慢的靠近，再慢慢靠近，好，大概7、8分满的时候，对，然后往下靠近，对，往下，对，然后往下靠近，才会有白色的泡泡。其实让它都像这个比较圆，有比较圆哈，比较好画，对不对？哦，把它往下画。对，然后。吕大哥的画法比较特别一点。它比较漂亮。哦，有一个形咯。对，就爱心的圈角。哦，黄大哥的很酷哦。你自己的政治标记，哦，这个有一点哦哈，有叶子的感觉，你自己还满意吗？不满意，脑袋一片空白，一下就结束了，是吗？但其实动作要很快，就是它的时间很短。那还可以啦。第一次这样好了啊，黄大哥嘞，你不满意，你看看旁边的。黄大哥觉得嘞，你第一次拉花可以吗？你自己的，我看没有不一样。你看没有？不知道是什么啊？吕大哥嘞？这个，那个有这个好像陶瓷，好像陶瓷。哦，这个也还蛮像爱心的。其实你们就是可以做一颗圆，对，然后再把它刮。刚开始就是先至少确保它是一个圆的，对，先确保一个圆出来。端正有样，心无相同，来出来嘅花样嘅美無相同呢，就連米絲咪溫潤甘順各有特色。唔過講到創新上樣嘅做出安醬嘅來花圖，幾時有忙得事哦。用嚟泡咖啡，還有用嚟拉花，泰國感覺有好多味道哦。如果有新時哦，對佢點啊？有出現。呂大哥很明顯哦，越來越有自信哦。盡量配合呂大哥。
最重要现在是这样，我们自己开的话，那个价格啊，我们有在听价钱。他这边啊可以做参考，当然我们价格不能跟他比，所以我们把它调低。对啊，我们在那个乡下石冈啊，对不对？呀，变老师的黑咖啡以黑70米内，尽量压低一点，差不多这个的打7折。这个卡布的话，我们也差不多卖50、60。伊能开黑开，行外讨论睇沙公沙期，伊比价比爱卖1多钱能够好。上参详细讨论当中，老人家因为价比点，每天天呢以为基本能用的了。师妹哦，哎，同学泡咖啡啊！哎，对，来，这是我早上泡的，试试看。有料哦，是的咯。我感觉那是，不难吗？可以。哦，你们都记得吗？有一点忘记了。有点忘记了。倒牛奶。等一下。哦，我们先磨豆子好不好？好。这个磨豆子啊。这个你来做。你也做吗？好。哎，我一起做。当然。我们3个都要学会啊，不然客人多的话，只有我自己忙不过来，对不对？现在来倒牛奶。不是，现在先泡，先泡，现在开水啊，开水在。可能快点每日的早嘅多，也上面睇過到早晨的起飛，咪變咗自家比屯來法練習。離睇過韓方也冇嘢來指點，看有乜嘅意見冇？睇下以前，伊是詞窮唔識做過咖啡，本也冇嘢啉冇。這個水來抽，差不多91度、92度。要等多久？差不多20秒。好，已經夠了哈。这是第2次，我们分3次。他做事情非常认真，然后我看到他的凝聚力，还有他的这个专心度。其实他之前常常会尝试一些东西，但是他像手冲咖啡是第1次喝到他冲给我喝的，其实还蛮感动的。那不管好不好喝，但是他这个心意，我觉得值得去鼓励。会担心有问题，因为他们不是做生意嘛，人家也接触，就是离开这个社会这么久了，所以会担心，但是还是给他加油鼓励，希望他能够做得很好。按做按做，奶奶做啊？参详啊，参详个。哦，而且吹蛋呢，系咪？哎呀。哦，还有参详吹嘛？给嘛？那个外面很多美式啦，什么浴室什么，我们这些都不懂。所以说手冲咖啡有淡有浓。哦。价钱都一样。这台就是拉花的哈。这个拉花就是这个老翁拿铁。不错哦。可以吗？很好哦。可以。你刚说，呀，给了。酸甘茶。那有要放在菜单吗？我看好。真的好哎。所以我们这一些，这是客家特色。一配的，呀，得做得煮一道比。
我们要限量吗？最好限量。限量好啊，限量，我看20杯，好限哦，要一杯，这个1杯100，哦100，真的假的？开始一撒做一烘，李太哥负责做菜单，可以体验发发嘅甜食下，含按菜按照是咩用水笔提嘅下拼命同家私，真见豆腐。王太哥同张太哥咪贵心提嘅做特色加 BB。张太哥上海松本不用哦。应该是到现场才看节情的。是哦。他如果没有去现场就不送了嘛。对呀，这个小孩。哎呦，不错哦。你喜欢这个，上次就已经喜欢这个菇的，对不对？你就觉得可以送松本生意嘞。超好。对。好啊。再贴一个。再贴一个，好。小孩子如果是女孩子的话，这边再贴一个。哦。男女通吃哦。对呀。两个都喜欢。笋内笋卤中医啦，哈。好。刚刚都在鸡扒了哈，那我再来拿一个。虽然吕大哥因公会卖，但我们可以用送的。款情形。款情形，嘿，款交情呐，哦，款交情我会送还会卖。啊，其他讲对人有兴趣。如果他给小费，我们就可以送他。不要因为小费。放下去有什么？好了，好哎哦，看看，哎呦，这个姜呢？这样可以吗？按姜哦。嘿啊，看得懂就好了。你看我做这个漂亮吗？这个好，那不便宜。是的啦，就你做的啊？做对了，哎呀，你做早就按姜啦。我听你的哦。要帮你做。要找泰国做诶。有姜哦。这个杯子可以卖啊，一个1000块，太贵了吧？你外面买不到啊，在外面买不到哦。好，我今天带来传单的哦，我们差不多几道东西都准备的，技术蛮好的。宣传过重要啊，我本大家第一而来吼，刚才咧录咧带传单，有你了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们下午3点呢有银法咖啡厅哦，欢迎大家来捧场。OK， 捧场。看到人的笑容。我就继续发挥出来，跟他介绍我们要开店怎么样，他们有的听我讲，好啊，我去跟你们捧场啊，我很高兴啊。当然了，年纪大了还会害羞，那怎么可以？你问东西，好快，大家好，上面泰国住家比本泰家说的哦，这个好可冲起来啊，赞，你好。好，你看哈中商店有银法咖啡店。哦，你好。我们3个人开了以前那个龙虎班那个欧巴桑有没有？他家有那样，好不好？好。宣传单发下来，也上面泰国和团员能自家收藏嘅目标来补办咖啡店，也是只离正式开幕嘅时间咪引来人群呢。你要当接待哦，菜单是你对哦。我们想象一个目标，卖1斗啤。刚才我们去发那个烟，对不对？嘿，有30多吧。30杯卖得到吗？刚刚。应该没有，设定30杯好，是我自己啦，
自己想挑战。就是我的经验来讲啊，我不会喝咖啡，但是我喝了以后，我有一个感觉，啊，我可以介绍说喝咖啡是怎么样。不过我写字的话，我就不行了。啊，他说客人进来坐我会啦，我做事情不会紧张，是讲话比较慢吞吞，比较不顺利这样啦。先生醃來炒，哦，醃來炒，燒雞醃來炒，啉咖，放嚟啉咖啡啊，啉飲料。準備嘅，嗰種有人下來嘅哦。嗰種一啲有人下來嘅嘅泰國人係慢嘅反應。嗰種有人，ที่ได้ยินค่ะก็ที่แพทย์哦。老师，你居然是第一个客人 ！Hello， 赶快，客人来了。老师想要坐哪里？好，看老师。大师好。哦，我看到你，专程来捧场，哇，太好喝咖啡。詹大哥。咖啡还有饮法，拿铁。有拉花的，对，拉花都规则的。好啊，一个手冲淡的一个云巴拿铁。OK， 来，好，你写一下菜单。好，谢谢。因为我跟他学嘛，老师是特别点一杯嘛，要拉花的哦，该紧张秀我菜了。来喝咖啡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，帮你。里面坐。好。里面坐优先。好。Thank you 啦哈。Thank you。进来了，让你去休息。欢迎光临。分享。请坐，小爱坐奶。李李前是，他首先没有问题啦。那结果做出来哈，你看你全身问题了，没有问题，不是那个邱老师来哈，你的问题很大嘞。这给我你热水。基督教会那些朋友，一来7、8个。阿弟，为什么看他那边就跳？应付不来了，这么多人，然后我写的话，我叫一如你帮我写好了。一桌，我专门来端菜啊。1、2、3，全部挂桌。起司蛋糕几个？请坐。你是国家生日。哦，5个，好。这样你看怎么样？还可以啊 ，OK。现在要再继续做吗？对。李前周密那边做的第一次嘛，做不太出来。我就先端那个开水啊，第4桌也有点，照这个顺序吗？从左排到右。第4桌是一个拿铁，一个奶酪。第4桌，没关系的。安子飞，是，好了，是呀，喝咖我也要。好，等一下，还来不及，动作太慢，第一次啊，会紧张。好了，来了啦。要记杯要讲啊。好。很好喝。这个气氛很好啊，就是慢慢来。原来第一个客人，邱老师结果来做下天数诶。我下都点的白皮的咖啡呢，要几多呢？我讲我开店的真件蛮简单的事情，假使像一等人那种，真件我规模下。结果那时候客人一进来的时候，当初我是有一点紧张，结果泡一泡，忽然间看到那个台中那个老师来了，我看到他来哈，哇，我很放心了。那时候我偷笑了。哇，你们有个救星了。这边还有5杯。对。刚刚这边3杯嘛。客人越多，我越紧张嘛。还好，点拉花的拿铁啊，比较少一点嘛。后来越泡就越顺啦。大哥，唔给拿铁了耶。那个磨盘骗秀。压哈趴周下去磨汗。有记得吗？大哥有记得吗？小心哦，小心哦。好，1、2、3桌都有哈。不要看杯子啦。好，大哥一天数。
关一天数，熟客的麻烦，如果以后你可以打折，如果唔记得做些。那有上到宣传单，很多真有用哦。沙期的连沙同样上面泰国嘅亲戚朋友，溜溜小小都来帮衬，真热人的面风，点都一下家热闹热一模下呢。也是只来一对长泰国，上就冇上到以外来嘅人客。张大哥，贵客来了。是老婆吗？大嫂哦，来屯泰嘎随便一下。我们今天的菜单。我以为他不会来，结果来了，很高兴了。他也不曾后过了。要开的时候，老婆说：“你可以吗？你有那个本事吗？”张大哥，头多你嘅本用来嘅，咁係咪本意思咧？如果唔去搞做嘅毕业，用你嘅毕业种嘅咖喱。好，我们来送，来张大哥，哎，这个是你的哎，是吗？好可爱哦。那你要讲这个是张大哥自己的，你要给老婆，要给老婆。我们来一杯 special 的拿铁哦，这有什么特别？这边玫瑰花。哦，好，也係熱掉杯哦。哦，嘿，有松本唔呢哦。好，謝謝。嘿，羅拉吧。哦，羅拉。哦，係老公的愛心。哎，要做對了沒？好，好了哈，好。它越来越上手，对，而且拉花拉得越来越好。成绩怎么样？很好喝，花也舍不得喝，哎，舍不得喝。还有一杯，哇，这是什么？你以前做了三角枸杞。三角枸杞，就是反转啦，跟主厨的解释可能不一样。冲飞机，哦，冲飞机没？哎，冲飞机，椰蛋树啊，对不对？圣诞树，对，哦，我猜对了，哇，圣诞树啊，属于我啊，现在在画也没有这样，没有这样画不出来了，画不出来了，我喝看看好不好？好。咖啡好香哦，奶香。好在有邱先生提顺后笃定呢，离泰国的表现引来引问，大家如引述，而对先生天幕暗夜和打工到来，而真经过希望做出一笔一等等之内缘分打开来什么来反馈。我是融合的非常的好，对。但是我拉花拉的很紧张，因为老师要喝的，所以我特别紧张。对。吕大哥紧张到啊，他第一次奶泡他全部刮出来，因为他觉得不满意。比较薄一点。对。比较薄一点。但是用这样的方式，它做起来的咖啡是很好的。就是咖啡跟牛奶油均匀的结合在一起。谢谢老师，很高兴。对。但是这杯真的是很紧张，别人不会啊，特别是老师的。谢谢老师。好啦，谢谢，拜拜。哦，最便宜饮咖啡位哦，俺们辛苦几日的，俺们100的银法一日咖啡店成功。对了，我们三个都很团结，分配的工作也满了。我的工作是比较差，我不太满意的，还要再加强。营业完毕，大家总检讨的时候，还真的达到30倍了。哦，大家心情呢浓厚，这个值得我们一辈子的怀念。以后有机会会做新的挑战。